这我们右边呢是复旦大学的正大体育中心，而我们左侧的呢就是复旦大学的游泳池。哎，那导游小姐后面是什么呢？那本导游小姐就为大家介绍一下，后面的呢就是足球场了。刚才呢，你是通过大家的粉丝让自己暖和起来。对。其实我呢就是跑了很多很多趟，大约是跑了有200米左右，就觉得暖和多了。太厉害，太厉害了！啊，我们在这边也要向各位来介绍一下，我们今天晚上的颁奖典礼呢，会在晚上的8:30在 Channel In 来进行直播，同时在9:30会在东方卫视来进行直播。希望今天晚上大家也能够度过一个美满的夜晚。是的，没错。而马上就要映入我们眼帘的，就是今天首批登入我们红地毯的明星。其实我们的明星登入红地毯非常非常的独特，他们不是走过来的。啊，那是爬过来的吗？也不是爬过来的。飞过来的吗？飞过来好像有点困难。有点困难的。究竟是怎样过来的呢？掌声欢迎花儿乐队。让花儿在这个寒冷的冬夜来绽放吧，有请花儿乐队。不仅待会我一定让他们炫炫自己的车技，我要来看一下那四个字是什么字。你的眼光好吗？看得见吗？哎，我的眼睛很花，花痴不是的。不会吧？厉害厉害！顶着那个痴字的就是可爱的大张伟了。那头上装的是什么？天哪，已经是狗狗落下的骨头插在他的头上了。哎，我就说他们是飞过来的嘛，哆啦 A 梦的那个就是螺旋桨的这个样子。哎呀，这一定是我们家的鹏鹏太不懂事了。Hello， 花儿。嗨。哎呀，和大家打下招呼吧。你们的车就停旁边，不行，大张伟，你的车要留下，你要给大家炫一下你的车技。注意，在大学校园里是不准乱停车的啊。对啊对啊，我就是为了让你丢人。来来来来，我赶紧请花儿到台上来。好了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中间来，中间来，中间来。哎，哎，花儿乐队今天打了一个牌子啊，很个性。叫敌无吃花是吗？花痴无敌。真老，你真老。没有没有。哎，今天已经很冷了。因为呢，我觉得就是说，因为我们在上海呢，一直是不知道怎么办好。可是呢，我们知道我们花痴呢一直是最伟大的，所以说呢，我觉得作为花儿队的歌迷呢是最光荣的。所以说他们老举我们牌，所以我们要举要其他牌，祝他们能够新年快乐，永远都能特别快乐啊！对。哦，原来这花痴无敌是献给你们可爱的粉丝的。对, 对, 对, 对，其实我觉得那个花儿乐队啊，一直给我们带来很多的快乐啊。对。尤其是大张伟，每次都是在台下就想很多很多的段子，就是为了让大家开心哈。今天呢，就留到我们的舞台上。好不好？留下就慢慢讲了。其实在这张专辑里，大家也可以听听看他们的新专辑《花天喜事》，其实里面就有段子嘛，有一段相声音乐评书嘛，对不对？对，非常有意思。赞赞赞啊！那好，我们花儿乐队今天来到了现场，我们非常高兴，也请他们呢在我们的这个体匾上，待会儿签一下他们名字。对对对，怎么样？来，好，每个人都来签啊！来来来，没有笔，笔在我这里，笔在我这里。来来，一人一支啊，你来一支。哎，大张伟来一支，啊没了，就三支。来来来，先你用你的手指一指禅，直接在上面写好了。好，可以了。你画的是大张伟吗？你在干什么？你画了一个南瓜头哎。我在画大张伟，我画的是钢伟啊。好了好了，谢谢我们的花儿乐队，谢谢，我们再次用掌声谢谢花儿乐队，谢谢。哎，我们的那个花式和龙在那三打。做我们歌迷朋友，做花儿的歌迷朋友是最光荣的，谢谢各位啊！谢谢花儿，谢谢大张伟，今天晚上也会带出精彩的表演，谢谢。来，这边请。笔留下，笔留下哈。嗨。把笔给我，谢谢，对对对。好，谢谢。大牌最佳拍档，天下无敌。获得最佳拍档提名的有，飞儿乐团。信乐团，五月天，花儿乐队。
看到这么年轻的组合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慢慢的打开，究竟最佳拍档会是谁呢？得奖的是第一个字是中文，第二个字，第三个字，第四个字。哇，恭喜1月13号看演唱会的优客李玲，颁奖给花儿乐队，恭喜花儿。谢谢大家，有话要说，来说吧。那个生命诚可贵，金钱价更高，如为花痴们，两者皆可抛。谢谢各位，感谢 SMG 和 China In， 谢谢各位，支持我们的新专辑《花间喜事》，谢谢各位。好，恭喜花儿乐队。谢谢。我发现花儿乐队每次出场啊，都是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，大家都跟乐开了花似的、啊、而且每次他们出场都会让我长学问，从小到大头上长角的人我听是听说过的，要见到还有今天拜大张伟所赐。对，突然今天鼻子有点痒，因为有点花粉过敏了。好吧，等一下花儿乐队还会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。今年会有那么多各色各样、五花八门的粉丝团冒出来呢，就是因为今年各色各样行秀的舞台特别的丰富，在舞台上这些年轻的选手到艺人，他们哭过、笑过、闹过，甚至是错过，但是就像花儿乐队告诉我们的那样，敢于洗刷刷出一个真正的自己，才可以刷出一片花天喜事的新天地。好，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 HR 花儿乐队大喜轿，有请。A musical tribute to a legend of our lifetime.旋律大西招，哇哦，哇哦，迷你玛丽贝贝好，郁闷没有全感到，美裙拽下美舞蹈，哇哦，哇哦。
想起你那片炙热的心，保佑通通讲起，通通的给你，通通的表明我那颗梦亮的心，保佑通通讲起，通通的给你，通通的想起谢谢，华人们。